关于 S2000 的故事，想必大家听到耳朵已经出茧。可如果这么完美的车身刚性换个同族的心脏，会有什么不一样的故事呢？Hello. 好，给大家介绍一下自己。大家好，我叫小七，我来自甘肃兰州，然后我是来多伦多这边上大学，我是2018年过来的，然后一直就比较喜欢车，所以在去年的时候拥有了这台车。那是什么样的一个原因让你选择了 S2000？ 因为我们知道现在有很多车可以选，比如说 FR 的话，前置后驱。其实 S2000严格来说算是前中置后驱，因为它的整个引擎在前避震后面。对，那么是什么样的原因的话你没有去选择86或是 GR86 而是选了 S2000？ 对，是这样的，就是我之前买车的考虑是一定要四驱，而且要手动挡，还得是日本车，然后所以呢我当时就买了一台 STI， 就是2018年的一台 STI。然后那台车开起来也非常的舒服，也非常的爽，然后也做了一些小的改装。但是呢后来我就觉得这个我还是喜欢去拥有一台这个后驱的车，但是呢就是后驱的日本车里面其实不是很多，然后我有几个朋友也是在开 S2000， 我也坐过，我觉得 S2000 是个非常好的车，而且呢国内是很难买到的，而且价格也很贵，所以既然在这边上学就玩点这个国内玩不到的东西，所以就去买了一台 S2000。 国内的 S2000 是真的贵呀，我据说天价。我听说我朋友说，我上回去上海的时候，然后回国去见那个上海的朋友的时候，我问他们，我说最近 S2000 什么价格，他们说百万起。我说哇靠，百万起一台车。 是啊， S2000 在国内已经不是穷人乐了。那么据我所知，你这台车的话应该不算是一个 S2000， 但是对，不算一个原本的 S2000。 是，我这台车是做了一些小的改装，它是为了上赛道用，所以已经不是F 系列的机器了，它现在是 K24 加涡轮的一个设置。所以你就是把整个 FRC 拿出来了，对，换了一个 K24 进去。对啊，是你换的吗？还是是上任车主换的。是上任车主换的。那么现在的话整个车轮上马力大概是多少？大概是440匹左右。440匹轮上。对。车重呢？车重是1050kg。1050kg。对，那就是一吨多一点，440匹轮上，这车可以飞了，真的。对，驾驶起来是比较爽，而且比较难开。据我所知是 S2000确实是比较难开的，因为我之前是开的是APE 它没有这个防侧滑系统，就整个 APE 驾驶起来的感觉特别的生猛。对啊，AP2 的话其实相对来说会好一点，加入了很多升级。对，比如说有了那个防侧滑系统 traction control 这些东西。然后你这个车的话具体改了些什么东西呢？给大家介绍一下吧。这台车具体现在是一个 K24 加涡轮的一个发动机的总成，然后它还会有一些 oil pressure 啊，加大的水箱，还有 MCS 2-way 的避震，然后呢刹车助力已经是被取掉了，然后现在是有两个前后的油壶，因为它方便去调这个前后的刹车比，然后也就一个大进气，那边还有一个 coolant 的 extension tank。 因为这个车大家都知道，这个 K 系列或者本田的机子加涡轮的话，它这个过热问题会比较严重，所以很多的东西都是为了它的散热来考虑的。那我现在看到你这个涡轮它是什么样的涡轮呢？涡轮现在是一个 G25 的涡轮。 G25 的涡轮。对，目前现在是多少的压力比？达到了17个，17个 psi。你这台机器应该是2005年的 TSX 那个 K24A2 的引擎。对。那么如果是你要放涡轮的话，你是不是需要
降压缩比，因为原厂压缩比到10.5:1嘛，我没记错的话。对。那它后来是把整个压缩比降了吗？对，它是在调试程序的时候，它把压缩比降了，为了它那个 efficiency 的话，它是降了以后它更好的可以工作，所以它是降了。如果不降的话，其实不是很好。我看到你这里这个整个进气歧管的话，是不是也是用回了 S2000 的进气歧管？对，因为它俩是可以通用的，就是孔是一样的。对，原厂的进气歧管就是比较有一个弯形往下走，可能进气效率没有这么好。对，它是比较一个比较直通的一个形式。是。那么整个那个节气门的话，你是用了是 K24 的，还是用的是？用的都是 K24 的。用的是 K24 的节气门，因为我知道的话，像这种 S2000 是应该是在早期的 AP2 或者是 AP1 用的还是拉线的这个节气门。那你这一代是哪一年的呢？我这一代是06年的 S2000。但是它还是用在拉线的油门，那应该就差不多是06款，不过是05年制造的这样子，因为后期的再往后一点的话，它就改成了一个电子电控的一个节气门在上面。目前来说的话，你整个车驾驶起来感受如何？驾驶起来感受就是非常的恐怖，非常恐怖。对，毕竟轮上440匹。对，而且 S2000 的轴距非常短，而且车又很轻。然后当你踩油的时候，它涡轮压力一上来的时候，它后轮一直是在打滑的状态，所以就起步都是在打滑。对。然后我看到你这里有一个加大的一个水箱在这里。对。Michimoto 的。Michimoto。你做了一个 V mount 的整个撞风的中冷在这里。对。能有效的解决它的散热问题吗？说实话不是很有效，但是多少好一点，因为这个散热问题还是比较严重的。我上一次去赛道的时候，它那个涡轮因为太热了，它把上面的一个那个 coolant fan 它给烧裂了，然后它一直在滴那个 coolant， 然后导致这个车一直在冒白烟。就是等于说整一个水冷掉到了这个前面的这个涡轮上面。对。然后掉到涡轮上面以后，它就一直在烧。对。感觉车就坏了一样。对。那除了引擎部分的话，你其他部分有做什么其他的改装吗？有的，它有这个MCS two way 的避震，首先是一个赛道的模式，包括轮毂，包括外观上一些空气动力学的东西。前面这个翼子板，它是比普通的 S2000 要宽15毫米左右的，是为了装更宽的轮胎。然后现在用的轮胎是多宽的轮胎？现在用的是255 square 的。哦，前后255一样。前后255一样的。我看到这里有一个 EcoSum， 对，这个整个 EcoSum 就是为了让它相当于一个 Oil Catch Can 的角色。对，是，它是高级一点的 Oil Catch Can， 它也是跟 Catch Can 是一样的，是可以放油的。它放油的管在这个轮胎的后面，如果手小的话可以伸进去放油，手大的话拆轮胎。啊，拆轮毂，整个轮毂要拿下来，对，整个车要架起来才能。对。那你现在用的机油是什么机油呢？哦，我现在用的是300V 5W40 的一个粘稠度。5W40 的粘稠度。整个的引擎的保养方面，像你这种这么不算小改了吧，已经。对。对吧？这么样的一个引擎保养方面，你是具体怎么做呢？基本上就是2-3个赛道日以后，我会换一下机油。然后呢，这个刹车油的话，就是看那个壶，因为它是透明的，可以看见。如果它有杂质或者是脏了的话，也会换。具体这个车能在 Cayuga 跑出一个什么样的成绩呢？因为我没有那么专业，然后我上一任车主，他自己开，他告诉我他能跑到1分13。1分13。对，但是呢，我不确定他真的有没有跑到那个状态，但是他告诉我的是1分13。1分13已经比很多很多车都快了。对，他告诉我的是他比上一代991的 GT3 要快。比991.1还是点2？点1。点1就3.8自吸的那个，比991.1的 GT3 还要快。对，快半秒，他说的。快半秒，已经是在飞了，这个车是相当的恐怖。那现在还是保留了这个 traction control， 还是没有保留 traction control？ Traction control 现在属于是可有可无的状态，它有时候会有一点，有时候就完全没有，就完全没有。对，就等于说你过了那个临界点过后，旧车方面的话，就是看运气了，看运气了，看运气了。因为我之前开 AP1 的时候，它没有这个 traction control 的话，我记得是在进去大直道过后右转，
然后再一个右转，再一个左转，应该差不多是在 T3 T4 那个地方、嗯、之前竖了一个雪糕桶在那里，然后我当时还以为哦，是不是要让我们吃一下鹿尖，这样更加好一点，然后我就拐上去弹了一下，就飞到桃里了，就吃草去了。对，因为现在这套避震的来说的话，平常在日常驾驶中是非常非常难受的，它非常硬，包括在高速上你在开的时候，你整个人的状态就是这样的，就很颠簸的状态。对，但是在赛道上的时候，这套避震给人的那种支撑也好，然后各方面的回弹都非常的优秀。所以照你这么说的话，就是它的高速回弹，对，就特别的灵敏。对，非常的优秀。包括我去压那些卡尤卡的路肩也好，各种赛道的路肩也好，它是没有那种就是会把人弹起来的感觉，它会吸在地上那种。会吸在地上。对，就是你过弯的时候，它也没有就说跳一点。不跳。那就是说低速回弹和高速回弹都很好，这条避震。对，我看你这整个上面这个两个喷嘴都没了，对，现在是已经是一个没有雨刮的状态了。然后我们刚才打开引擎的时候，连那个支撑杆都没有了。对，支撑杆是被我室友弄坏了。被你室友弄坏了。之前是有的。那你现在每次开引擎都得自己拿上去扶着点，然后有点仪式感，这也算是玩 JDM 的一个给别人支持一个方式了，真的。那你整个就说现在的风刀前厂，我看你是用的是碳纤维的，对，是购买的产品吗？还是自己做的？他是找厂家自己做的，这是前任车主做的。然后他告诉我的意思是呢，他这套风刀前铲，包括引擎盖上的开孔，加上尾翼，他是有做过那个空气动力学的。但是具体来说，我也不知道他真的有没有做。但是呢，他下压力是够的，是有的，能感受到这么大的马力的车，对于这个重量。对，这种马力的车确实是需要一点下压力的，比较好一点的下压力，不然抓不住。是，毕竟它是一个前中置的引擎的布局。对，虽然它前后布局都比较好一点，但是说真的，马力大过后，它会做一个重量的一个位移。对，这样子的话，你就比如说跑那些 time attack 之类的话，你就需要一点比较大一点的下压力。是的。那我们知道的赛道的三件宝。避震、刹车、轮胎。对，那你现在的避震刚刚我们讲过了。对，那你现在的刹车用的是什么呢？我刹车前面用的是 StopTech 的，然后配的是 DTC70 的赛皮，然后后面还是原厂的一个状态。然后轮胎的话呢，现在这一套是 Trofeo R 的255前后一样的一个轮胎，也是半热熔的一个轮胎。为什么你会选择一个前后一样的胎宽的一个设定，而不是选择前窄后宽这样子的设定？因为来说的话 S2000 它是属于一个前中置，它其实更适合四条轮胎是一个尺寸。但是就是它还有一点，就是如果说你前面窄一点，后面宽一点，有的人他喜欢这种设定，他会开得更快。但是我还没有到达那种就是开得非常非常好，所以我觉得就是四条一样的对我来说是比较保险的，对我开起来还是比较有信心的。那有一点我忘记问你了，就是说换了引擎过后的话，它整个变速箱有没有什么改变？没有，变速箱它是因为用的那种这个 adapter， 然后可以直接连在变速箱上，直接连在变速箱上，所以你用了还是S2000 的变速箱，但是用的是 AP1 版本的变速箱。AP1 版本的变速箱，为什么会用 AP1 版本的？上一任车主他选择用 AP1 的变速箱，因为他是刚好有一台 AP1， 还有一台 AP， 然后呢，他把那个变速箱拿下来自己做了一点强化，然后再放上去。放上去这样子。对。那现在用的整个离合器是什么离合器？离合器是一个二阶的离合器，对，然后日常开起来其实也不是很硬。那个轻量化飞盘，那肯定也改过了。都是有的。现在整个档比是怎样子的？现在的那个档比是4.47。4.47的尾牙。对，4.47的尾牙。用的是升级过的还是用的是 AP1 的？用的是它还是 AP1 的。对，但是它升级到 4.47 的尾压以后，其实说实话就是你换挡要多一点了，就要更加频繁一点。对，更加频繁一点，更密的持比。对，然后现在高速上面比如说你开120，现在的转速是达到了4300左右。4300左右。
那日常的油耗呢？相比日常油耗相因为我现在看不到综合油耗，因为我没有那个东西了，所以现在基本上加一箱油跑个300多公里吧。300多公里这样子。我看你是里面有一个，你换了一个小屏幕，小屏幕，就原厂的这个整个仪表盘都已经不用了。对，已经不用了，是一个新的屏幕这样子在上面。现在目前的话，跑赛道这台车的话，大概能做到一个怎么样的尾速呢？如果是卡尤嘎大直道的话，卡尤嘎的大直道的话，现在是能达到210，210的尾速。最快能达到210，那已经相当快了，那已经比很多车都快了。说真的，主要是看你刹车的状态嘛。刹车状态，刹车如果状态不太好的话，其实到不了那么快，可能200出头，190多，不然你其实没有信心刹车。轮毂目前用的是什么轮毂？哦，轮毂现在用的是 Advan 的 RS2 这一套轮毂，是锻造轮毂？不是，它是 Flowform。Flowform 轮毂。对，我以前有 AP1， 我当时改的是 HKS 的 High Power， 对，那一套排气，对。当时给我的感觉就是不同的转速震不同的地位，好比说1000转开始到2000转震的是屁股，然后往上走就开始是腹部，再开始胸腔，然后到了高点开始震头。震头。那你现在用的是什么排气呢？我现在用的是一个水管。一个水管。对，是 DIY 做的一个水管，因为它那个声音呢又吵又难听。前两天我去给它做了一个 muffler， 就是为了它声音稍微能轻一点，因为这边警察还是会管的。这边警察肯定是，就是说如果你太吵的话，警察就是对会跟，对，会跟着你，然后跟着你过后，然后就把你剖下来，然后再给你一张罚单。对，我记得我人生第一张罚单就是因为排气太吵。对，我人生中第一张罚单也是因为排气太吵。对。那现在整个车的内饰状况是怎样的？我看你已经能拆的都拆掉了。对，整个车的内饰状况现在就是全拆空了，放了2张赛车桶椅，然后4.6点的安全带，中控方面是用一张这个碳板盖住了，其他的东西都是除胶除完全部拆除了。就为了减轻嘛。后面的整个防滚架状态是？哦，它现在防滚架是一个半龙的防滚架，它是那个螺丝打上去的，肯定是没有焊的那种好，但是它是有防滚架的。有防滚架作用，因为 S 两千原厂其实是后面有两个，对，有两个像塑料板的东西。对，因为我拆过那个东西，我换过自己的棚，因为我棚坏掉了。它那个东西其实也算了一个防滚架，对，但是它的支撑性不是那么的好。说到顶的话，你现在用的是整个硬顶，这整个硬顶是什么样的 ？Mugen 的吗？这个是 Mugen Style 的。Mugen Style。对，不是懂了都懂，懂了都懂。因为 Mugen 的一个这个 Hardtop 基本上都是很贵很贵，而且很难找到。对。包括这台车现在是一个跑赛道的状态嘛，所以你如果上这个 JS Racing 啊什么的宽体啊 ，Mugen Hardtop 这些。其实说实话还是比较心疼的，因为你看这样会被小石子打得到处都是，到对，包括侧面也有挺多的。我看你包括这里面整个内衬都拆掉了是吧？因为这块翼子板它是比原厂的要宽个10到15毫米左右，所以它本来就没有内衬的，所以原厂内衬就拆掉了。对，就现在是没有内衬状态。对，是的。那我们要不要去开一圈？可以啊。我今天鞋子都穿好了不开一圈不行啊。没问题，走。充电按下去，把 main ignition 然后 injector 都打开以后，然后直接按启动。哇哦！多年没开过 S 两千了，是，再往前一点，腿短，到底了。
这个吗？对，左右搬。啊、哦。但是得自己回。不习惯，是都没有这么激情过了，真的。是不是挺好？挺好。哇，它这个涡轮介入的时候，这个声音啊，真的美妙。是。你的涡轮是多少起压来的？3000。3000就起压了。对，3800。318起 VTEC， 对，其实涡轮2890就有压力了。哇，你这个换挡手感是真的太好了，是吧？很舒服，很舒服，而且它是原厂。好多年都没这么激情过了，真的。太爽了。结婚了就体验不到了。你这个车太爽了，真的太爽了。是很爽。我好久都没有这么激情过了，真的。是。就感觉你这个方向助力是后来加的吗？对，我方向助力是后来加的，因为之前我用比较小的盘，然后也没有转向助力，我这个开的时候停车什么的就骂了无数遍，我就给它加上去了，
然后后来又有点后悔，没有转向助力的时候开起来更直接一点。我当时的 AP1， 我当时是因为学生时期太穷了，对吧？太穷了，我没有那个钱去改装，然后我就把这个空调给它拆了，因为拆完空调过后它可以多7匹马力这样子。然后我就把为了让它好一点感觉，当时用的是 10 的避震，当时为了让它好一点感觉，是我把这个方向助力也拆掉过后，啊，停车的时候就是。停车的时候就非常的困难，很难受。但是你这个车给我的感觉是真的 solid， 对，真的就是很硬，全车已经 solid mount 了，所以非常直接。拐弯的在弯中的表现效果是真的好，每一个，而且档位方面的话，好舒服，好顺畅。这个档感觉虽然我是把离合器踩下去了，但是说真的话，感觉差不多，差不多你那个结合点，稍微就可以，就其实差不多点一下那种感觉就进去了。对，是。然后做根指方面的话也很舒服，对，这个角度太舒服了，这个好久都没有这么爽过了。是的，真的好啊，是真的好。未婚男人的快乐，未婚男人的快乐。